在妊娠期间，那么感受了外邪或者是饮食不当、情志失调引起咳嗽是可以用中医进行辨证治疗的辨证治疗。那么不论它是外感风寒属实燥火引起的风寒咳，或者是风热犯肺、燥热伤肺那么我们都可以辨证呢来进行分别采用疏风清热宣肺止咳，或者是散寒解表宣肺止咳或者是这个润燥宣肺止咳那么由于饮食不当引起的痰湿运肺，我们也可以采用化痰宣肺止咳比如这个二陈汤二陈汤陈皮半夏茯苓甘草或者是肝气不舒情志不调，因为妊娠期呢往往有焦虑那么引起咳嗽，我们也可以适当的给一些疏肝这个宣肺止咳用逍遥散进行加减但是呢在用药的时候要有一个注意，因为它是特殊的生理状态生理时期凡是有毒性的药物，有小毒有毒性的药物，容易导致胎儿畸形，导致流产容易导致流产滑胎这样的药物呢我们是要慎用的慎用的妊娠期间呢我们发生咳嗽了，最好呢不要擅自用药，一定要